好，我叫胖妹，今年3岁了。你们看我漂不漂亮呀？要我伺候这位帅哥是谁？他呀，是我老公。哎呀，你都吃了一早上了，亲爱的，你陪我玩一会儿嘛，求求你了，就陪我玩一会儿，好不好嘛？好呀，就让我再吃点嘛。今年竹子少，多吃点草吧，先垫垫。况且这个叶子又这么好吃，你要不要来点啊？哼，不玩算了，我还不想跟你玩，我自己转转去。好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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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去吧，去吧，啊，多玩点，玩好点，晚点回来啊。真好吃啊！我不玩了，好无聊啊！我不走了，我就回来要跟你玩，老公，我就跟你玩。嗯，哇，你都吃了一早上了，亲爱的，陪我玩一会儿好吗？我们一起玩吧。好不好嘛？哼，老公，我要交到一部分南北东西，啦啦啦啦啦。